大家好，又到和大家见面的时间了。这两天呢，加州非常热啊，这两天我们这里已经到了差不多37度的高温了。所以说呢，在家里呢，很多人说不得不要开空调了。在开空调的同时呢，大家就非常害怕，因为呢有传言说空调呢可以让新冠病毒在家里流通。所以呢，今天我做一个特辑，专门说说新冠与空调之间的关系，以及大家该怎么防护。先说一说关于空调对新冠的影响造成的影响或者传播是什么地方来的。这个呢，在 CDC 美国的 CDC 里面也发了一份报告，很多呢这方面的消息呢是由于这份报告而引起的，而至今为止，我做了这么多的研究，这是唯一的一份非常专一对于空调的一种调查，没有其他的报告，没有其他的被传染或者传染的空调与有关的报告。如果对这篇文章你有兴趣的话，你们可以去 CDC 里面找找这篇文章。那么这篇文章主要说什么呢？它主要是这样子的，就是时间是1月24号2002年，今年的1月24号，也就是在武汉那时候最严重的那个时候，而发生的地方呢并不是在武汉，而是在广州，在某一个餐馆里面。他们的一个层面里面呢，使用一台空调机，在同一个空间里面呢，一共有91个人，3位呢是吃饭的顾客，而8位呢是里面的工作人员。最后呢，在陆续的呢，这个空间里面的人呢，大家都做了那个新冠测试，测试之后呢，一共10个人确诊。这个10个人是这么分布的。其他那边还有桌子可是这里就是那个被传染的一个地区，这里是那个空调机来的这桌 A 桌里面某一个人，这个人 A1， 这位是从武汉过来的，我们把他叫为1号病人。当时他传给了9个人，同桌的有4个人被传到了，邻桌的这里有3个，另外这里也有2个。从这个图来看的话，感觉上被传染的基本是在空调机的风吹的一条直线上面。所以说当时通过这个图示，他们怀疑是由于空调机造成了这方面的流通。可是呢，在这空调机的本身里面没有发现新冠病毒。后来呢，我们的解释呢有几个问题。第一，如果说空调机是这么样吹的话，这3个人感染可以说得通，可这2个人说不大通，因为当时他没有做一个整个空间的空气流通途径的一个模拟，所以无法确定这个空间里面这个空气到底是怎么样旋转的所以说这只是个怀疑。另外一种怀疑呢，我们觉得呢更有可能的，因为你知道中国的餐厅，我们都中国人，桌子和桌子之间的距离是非常非常小的。我们觉得与其说是空调的作用，还不如说是人与人之间的距离太小而造成的传染这是我们的，以及那个研究报告他自己里面都提出来了。他说这个我们只是怀疑，可是我们觉得人与人之间的距离可能还是最主要的因素这份就这个报告，也是由于这个报告而造成了大家对空调的一系列的恐慌，以及一系列的疑问。好，那么既然是有这个疑问，有这个可能性从为我们的角度来说的话，总归要告诉大家怎么样预防，怎么样防治由空调而造成的传染或者被传染。第一个，你如果是独立房，在美国我们很多人是独立房的，独立房你的空调设备是单独的，不和别人共享的这个相对来说比较简单，也是你们自己可以做的。第一个，你就可以请外面的专业人士
把你的里面的管道给清理一下。一般没清理的里面它会有很多灰尘啊、毛絮啊在里面积着，你让他们清理一次啊。价钱各个地方不等，你找人来估个价啊。第二呢，一般的家里的空调呢有2种不同的空网，一个呢在空调机器里面啊，这个你可以专业人士一起换都可以，他绝对帮你一起换，这个要换掉。一般的情况下，这个空气管道清洁一般3到5年你可以清一次，而这个呢网呢，我们最好是1年要换一次。另外呢，还有在出气口上面呢还有一个网，这个网呢最好是6个月换一次。如果说你们家里有一个过敏性非常强的人在那边的话，那么这个我建议3个月就要换一次。然后最后一个呢，就经常要，如果说像大清早啊，空气清新的时候，外面又不是热的时候，开窗，让家里的空气啊流通一下啊。然后对，时不时的，像现在这种时候，时不时的开窗，让外面的新鲜空气进来一下啊，这个都是有帮助的。当然，如果说你们家里的有一个病人啊，那么他这间房间里面的空调，那么你要按照我下面一页那种公寓式的空调的那种方法来处理啊。我希望家里是没有这方面的病人，如果有的话啊，公寓呢，大家是共享一个中央空调系统的，那么你很难去清洁那个管道啊，因为这个是物业局他们管的啊，那换那个过滤网啊，这种东西都是他们管的，你很难去弄。可是呢，你也可以做一个自我的保护。怎么保护呢？经常开窗，这也是和我们一样，开窗让外面有新鲜空气进来一下。第二个呢，你去看每一间房间里面，它一定有一个空调的出气口。你可以去那些 hardware store， 就是说买那些工具的，像 Home Depot 啊、Lowe's 啊、Walmart 啊，去找找看，有一种东西叫 Air Vent Filter， 它这种呢是一种过滤的一种布来的，你可以随便剪大小，然后呢就把这个口啊用胶布把它胶起来，这样子的话呢，出来的那个空调的空气啊就要经过这个网，这个网本身保证防不住病毒的。可是你要知道，新冠病毒它无法自己游离的在空气里面随便活动，因为新冠病毒是要附着在飞沫上面的，不管是气溶胶还是飞沫，它保证要依附在某一种颗粒上面的，而这个颗粒的大小，这种就完全可以挡得住了啊。第二呢，空调里面你要知道，由于没有人体的细胞，因为我再三强调了，因为这种病毒需要人体的细胞在繁殖的，所以在空调那个管道里面它不会繁殖的。如果说这个整个公寓里面有一个人是感染的，他咳嗽出来多少的病毒，经过这个空调系统出来也是多少。可是那个管道，因为总站房子举个例子有20家的话，它喷出来那个飞沫，如果进了那个空调系统里面去的话，也会分散到20家，所以到你们家里的浓度应该是非常低的。再加上这个网，基本上我觉得没有多大问题了。如果你还是不放心，那么你要去买一部机器，这种机器呢是医院里面用的，叫 HEPA filter。这部机器呢一般大概600到1000块钱左右，里面呢也是一种过滤网，它是呢不停的让室内的空气过滤这个网。当然这个好处比这个当然是防护的性能要好一点，可是不好的地方它的噪音比较大，我不知道大家是不是适应。一般的我的感觉，如果你开窗加了这个网的话，一般防护基本上是够了啊，这是我的想法。那么大家说我要去上班怎么办？到公司里面我不可能去清洁管道，我也不可能在那个出气口里面装这种网，那我应该怎么办？最好的一个办法，最简单的办法，戴口罩。另外呢，上次我在那个飞机飞行安全上面也说了，就是让你附近的空气流通，因为要这个新冠病毒到你
身上的话，它一定要通过飞沫。如果你在桌面上对着你装一个小风扇，因为现在有很多小风扇，插电的也有，插在电脑上的，用 USB 坡的那种风扇也有，对着你脸吹，这样这些飞沫呢，哪怕你有同事或者有其他人在旁边有飞沫，因为这个风流动而无法吹到你了。这个两种是对你来说可以做一种防护的。好，今天就讲到这里啊，希望对大家有帮助。有什么疑问在下面可以问我。希望大家有一个比较安全的、健康的暑假。谢谢。